完了，我摊上事儿了，我摊上大事儿，这咋整？不行，这要不跟黄小黄唱，黄小黄得跟我拼了。你去黄小黄跟我拼了，我还不如把金大美先给怼回去。对，把大美怼回去。大美，大美，金大美。好琴弦，来吧，亲爱的朋友！别来了，别来了，不是，哎哎，别来了，咋的了？来不了了，咋的了？活动取消了？没取消。那咋？大米粒不让你上了是不是？不是。那是，妈呀，你是不是嗓子坏了？完了，临时失声，他是不是？大美啊，是不是？大美，你说太对，我就是失声了。大美，你看我这样，你看我这嗓子这样了吧，跟你也没法唱了，咱俩就不唱了，好不好？行，你赵刚子，你去，你不唱，我也不唱了，够意思不？不行，你得唱。大美，你看你刚才你那个细胞一唱完了以后啊，大伙都欣赏，对吧？我欣赏了，街坊邻居还没欣赏呢，所以你得演，你听见没？这样，你来个独的，你搞个独唱。对，我跟你说啊，大美，独唱跟二重唱档次可不一样。行，可以，赵刚子，那我独唱，那你咋整啊？我没事儿，我嗓子不是不行，我不失声了吗？万一我晚上突然好了，也没准哪个不开眼的就会找我来，我要拉后腿，我也拉那不开眼的。行，就这么定了，独唱是吧？一二，可以，走，物业排练去。哎哎哎哎，不是、啊、那个。大美，你来，你现在不能跟你去排练。咋的？我觉得你应该再去洗个澡。刚才都洗一个了，还洗啊？你刚才你洗的不是二重唱吗？你这不独唱吗？你档次上来了，你不得洗个独唱呢？再领，你等着我，我以惊人的速度，我洗个澡。等我啊！好嘞，快去快去！街坊邻居，我太聪明了。马上叫黄小黄赶快走，黄小黄，黄小黄赶紧走。刚哥，快给我拿我一把，卡住了，快快快！哎呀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哎呀，咋样？咋样，刚子哥？哎呦我的妈呀，黄小黄啊，你这是去唱歌啊，你还是去结婚呢？看出来了，确实是婚纱，为我自己准备的。别呀，黄小黄，你就是唱个歌，你把婚纱穿上了，你这不可惜吗？以后你咋穿呢？哎，这辈子够呛能用上了。正好活动不是挺大，人挺多吗？啊，我寻思展示一把。行行行，那这咱赶快去物业，赶快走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干啥？我话还没问你呢。啊，我唱歌可是老好听了。啊，你唱歌咋样？你别拖我后腿。看你黄小黄，你说这话，你怎么就不相信人呢？唯唯诺诺的，你唱歌能出声吗？你这话说的，我平时什么时候唯唯诺诺的？我一说话我就张口，我就男高音。我跟你说，黄小黄，刚才就你就有人欣赏了我的歌曲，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我一张嘴，咔的一下就能把你震撼了，你还不信这事儿？赵刚子，你这嗓子是好了？哎，失声了，失声了。不是你嗓子啥时候坏的？没，就忽好忽坏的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我还在那儿美呢，这家伙又找我合唱又独唱，这咋的？黄小黄来了把我踹了，我跟你必须得我有个交代，早我都洗两回了。不是，赵刚子，你啥意思？你到底答应谁呢？你让谁跟你合唱啊？你要是早答应大美姐，你忽悠我那么大老远回来干嘛？婚纱我都拿出来了。别说了，我说怎么回事啊？每次我觉得我挺有理的，一到你们这个楼层我就成没理的了。干啥呀你俩？这事得说清楚。我是我先找的你，我不想听，我不想听你说。不是你
你不想听我也得解释，他回不来我就找你了。然后你别跟我说，我也不想听。真是。不是，行行行行，这样，咱这事就算翻篇了，行不行？咱仨一起唱一个，行了吗？不行，妹妹，在此了，不在场。姐带你唱。行，姐，咱俩二重唱。你是二重唱，你选选一个，唱啥歌呢？唱那种，女性视角题材的，吓死他！唱啥歌？唱这个哈，你听，你看你会不会哈？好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鲜红满活力。哎呀，跟我唱的一样好。你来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真的充满活力。紧张了没？黄小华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你刚才跟大美，你俩唱的是同一首歌吗？是啊，一模一样呢。不是，词儿是一样的，那曲儿你重新谱了吗？没有，一模一样的。我跟你说，我在我朋友里边，我是麦霸，我一般组织唱歌都没人敢去。明白，换我也不敢去。小刚子，我看这样吧，你看好不好？啊，还是你加入进来吧。对，我觉得人多可以掩盖一些问题。对。对，行，就这么定了。那个华儿，你看咱仨唱吧，好吧？那咱仨唱啥呢？就唱刚才那首歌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不行，哎呦，张总，你好，张总，哎，来，回想你就在这儿呢，怎么的？来了，今天晚上要搞晚会，我们能不能都唱个歌？对呀，都唱啊！啊，我们都想唱。行啊，行，哎。那干脆这样吧，啊，我说咱们大家一起唱个合唱咋样啊？好啊，合唱，唱啥呀？对呀，唱啥呢？你看啊，咱们这个物业，咱们这个业主，还有咱们整个这个小区，就跟一家人一样的，彼此之间互相关照，相亲相爱。哟，唱相亲相爱，相亲相爱，好啊，好啊，再见。